事实上呢，打呼是身体释放的一种讯息，提醒我们身体可能已经有状况了。睡眠呼吸重症简单来说就是一种睡觉的时候突然停止呼吸的睡眠障碍。病患呢常常会在睡觉的时候暂时停止呼吸，再突然恢复，吸很大一口气，有一种憋气很久终于吸到气的感觉。那这种状况呢常常会吓到身边一起睡觉的人，很多人就是因为这个样子才去看医生的。根据我们咨询的医师的看诊经验，他认为呢可能很多人并不知道自己其实可能有这个疾病。他提醒有些迹象要特别的注意，只要注意到晚上睡觉时呢有一次的呼吸停滞，停个10秒到20秒，那就要特别的小心，因为很有可能整个晚上就会有个几十次的呼吸停滞，甚至可能停止超过100次。此外，医师也提醒有些男性常常晚上起来上厕所，以为是射护腺肥大造成的，但其实也有可能是因为睡眠呼吸重症让人无法熟睡，使得身体持续的产生尿意。